孩打我草，你要不爽就脱光给我看我的发。Sexy sexy, do you want me sexy? Sexy sexy, I'm a fox. Sexy sexy, do you want me sexy? Sexy sexy, I'm a fox. Sexy sexy, do you want me sexy? Sexy sexy, I'm a fox.他要是人不来，我把他头给取过来。是啊，要不是我在美国带韩坤治病，这齐海涛呢，逃不过我这掌心。算了，怎么了？哎，你干嘛呀你？哎，小心！人家都不来结婚了，我还带着这个干嘛呀？宝贝儿，宝贝儿，丫要是不娶你，我娶你。你丫有病吧？沙季，你放心。齐海涛他绝对干不出逃婚这么洋气的事儿来啊！齐海涛是个男人，天生就是人渣。狗改不了吃屎。卡斯，哎，你别冲动啊！哎，来了来了，来了吧，来了。你还这样来呀、啊、你慢点慢点慢点，怎么才来啊？我堵堵婚车到了。海涛，你跑得也太快了，我这车都跟不上了。好家伙，八姐，你这是一路被围堵过来的吧？能不堵吗？哎，我带了我所有的诚意，还有我所有的家当，你愿意娶我吗？你愿意嫁给我吗？你傻呀，都什么时候了还问我愿不愿意？我们现在是结婚又不是求婚。你是愿意啊还是？宝贝儿，我们俩生孩子都比他聪明，你长长心吧。他愿意，他愿意。老婆，we'll be right back.
公司破产了，你父亲名下的财产都将被冻结，他已经被刑事拘留，涉嫌非法融资和商业诈骗，可能会被判10年。所以，你得考虑接手你父亲的公司了。太大了，再认为人大了，所有人的理想都被时代冲压了。对不起，美女。穿着微笑的微笑，穿着微笑，嘿嘿，微笑。你要什么意思啊？不够嗨，等着我告诉你，等着。我不仅会唱歌，我还会跳舞。停！来，别拉我呀，我还会吹箫呢。评委，我吹得可好了。评委老师好，我是18号选手卡斯，我要带来的是我的原创歌曲 You and Me。 OK， 开始。刘叔叔，我就是想找你借点钱。喂，我是小纯，我想找你借点钱。喂。I'ma be rocking over that bass treble. I'ma be chilling with my mother crew. I'ma be. 我听到了你的忧伤。Yes. 我读懂了你的故事。Yes. 你有一个美丽的内心，我给你。Yes.阿萨，快去后边绕过去照评委，快去！阿萨，凭什么叫阿萨？你有什么资格叫阿萨？哎，跟你说话呢，怎么这么不懂礼貌？阿萨不是你这样的。现在我可以叫阿萨了吧？
your magic, he said. But don't let it all go to your head. Cause I bet if you all had it all figured out, then you'd never get out of bed. Well, no doubt, of all the things that I've read, what he wrote me is now sounding like the man I was hoping to be. I keep him keeping it real, cause it keeps getting easier, he'll see. He's the reason that I'm laughing. Even if there's no one else, he said you've got to love yourself. 啊！睡老娘三年，你还今天告诉我你是个 gay， 你想分手能不能找个尊重我点的理由？你听我解释，你跟我在一起之后。我才发现我喜欢男人的，你什么意思啊你？你说你姐我不如一男的是吗？真的是，自从跟了你在一起之后，我才发现其实为兄挺好的。没兄又好了，没兄又好了是吧？王八蛋，当初是谁说喜欢这个的？是不是你啊？我问你，谁送我的？是不是你送给我的？还告诉我250一对，你骂谁250呢？你才250呢！静，这都谁送我的？在一起三年，你都送我什么好的了？别躲！我告诉你，冷静，能冷静吗？我都还你，你回去自己好好用吧。老公，混蛋！这就是我为什么要离开你的原因。哎，这是你的鞋吧？不好意思，刚才吓到你啊，没事。今天不太正常，没吃药。啊，哎，怎么说这也是以前美好的回忆啊？这个送给你，这个挺好用，而且它的速度还可以调节，插进去还没有异物感。你才没吃药，变态！怪不得那个神仙姐姐不要你，有病吧？真是。是小纯吗？说吧，到底怎么了？别喝了，别喝了。卡斯，你手里有闲钱吗？你说现在啊，有闲没钱。不过我很快就有钱了，只要我得了冠军，想什么有什么，我养你。小纯，你今儿到底怎么了？算了算了，别支支吾吾的，快说，快说呀！不会是怀孕了吧？哎，这点钱我还是有的，要是不够，我给你凑。我听说那个爱丽丝绝对无痛。我爸公司倒闭了。这么大的事儿你现在才说，你还把我当朋友吗？一般人呢进去了。房子呢？房子写的我的名字，应该没事吧？你就打算把它给租出去啊？我打算把它租一部分出去。也行，怎么样也能减轻点负担。好啦，今天晚上呢，我们什么都别想，不醉不归。回家了。
瘦瘦，你怎么从美国回来了？你看你回来都不知道跟我们打声招呼，可能吗？你以为我真喝醉了？我的酒我自己喝，他要是喝他得自己买。阿斯，搜索和沙金都走了，你会走吗？你说什么呢？如果你找到了阿萨呢？找到了再说。那万一你找不到呢？好的，看你到处去飞翔。我要带你到处去飞翔，走遍世界各地去观赏，没有烦恼，没有那悲伤。你这点啊到哪儿都堵车，我开了20多年出租车，这点到那儿怎么得145呢？我不可能骗你，你给我100块钱我就不给你打表了。哎，你从哪儿来？San Francisco。从哪儿？旧金山。你们这些刚从国外回来的就爱转的意思，那破英语有什么好的？多谢多谢多谢，不过你来我家干什么呀？我其实是来租房子的。什么？哎，对了，你们看见我的 bra 了吗？挂阳台上粉红色黑蕾丝那个。前两天我的小吊带也不见了。Holy shit！女人
take it down。 女人帮是你打通了我的心脏，就像紫色的肾上腺素，有了你不怕误入歧途。 That's right， 就是那么爱你，是那么坏，我膜拜，我青睐不是该。 Come on baby girl， let's change my life。傻傻地看着我发呆，输得在这个小混蛋。 Yeah oh baby， Tell me tell me tell me I need you tonight。 这游戏叫关怀，没完还不说拜。 Oh baby don't be shy， 放宽你心态，这爱情不买卖，没有谁会受伤害，抛开一切阻碍，只想和你一起 fly。 女人吧爱幻想，灯红亮丽的春天，我容易崇拜。女人吧爱漂亮，性感中带点可爱。女人吧想要把脸遮掩。女人吧爱花哨，粉红亮丽的唇彩。Hey girl， 要让你崇拜。女人吧爱漂亮，性感中带点可爱。Hey girl， 想要把你捉弄。女人吧爱花哨。